声律启蒙下卷之一仙。晴对雨，地对天，天地对山川，山川对草木，赤壁对青田。甲如鼎，五成弦，木笔对台前。金城三月柳，玉井九秋莲。何处春潮风景好，谁家秋夜月华圆。珠坠花梢，千点蔷薇香露，恋横数秒，几丝杨柳残烟。前对后，后对先，众丑对孤颜。英皇对蝶板，虎穴对龙渊。积石磬，官为边，鼠目对渊间。春园花柳地，秋沼际和天。白羽凭辉闲客坐，乌纱半坠醉翁眠。野店几家，羊角风摇孤酒配，长川一带，鸭头波贩卖渔船。离对坎，镇对前，一日对千年。尧天对舜日，蜀水对秦川。苏武节，正前瞻，剑鹤对林泉。挥戈能退日，持管莫窥天。寒食方陈花烂漫，中秋佳节月婵娟。梦里荣华，飘忽枕中之客，湖中日月，安闲是上之仙。